烧王传祭，屏东东港的东龙宫每3年1度的烧王传祭，人们想借此送走瘟神，人民烧了很多的冥纸给无形，藉助烧王传祭要送走瘟神。事实上，真正要送走瘟神，是要靠众人的善气、道气、功德，拜拜叫期的当中，拜神明却来杀生，造成众生的灾难，如此戾气横流，更是难以送走灾恶。随着世俗的祭典，还得靠真理来扭转一般人的想法。很多的灾恶病痛，要靠个人勤于修炼，备好功德来抵偿，方能有大的波转。